好，试一下，看看有没有直播画面，然后看能不能听到声音啊。不是啊，这是 Slido 啊。OK，你测试一下。对，你应该 Slido，你应该有权限。哎，那你现在先帮我确认一下有没有直播的画面跟有没有声音，这样。然后 OK，好好。
好，来，各位同学，我们要开始上课了啊！一样，先请线上的同学扫一下这个 Slido 啊。那我们所有的问答都会透过 Slido 进行啊。好，那一样，我们今天也是一样，再讲一次啊。我们会有抽算力的环节。好，那抽算力的话呢，就是成大现场的同学会抽出6位，然后线上上课的同学会抽出5位。那线上的同学呢，就是你会需要输入你的 email 账号，还有通关密语。OK，2组通关密语。通关密语呢，就是会在上课的过程当中不定期的出现啊。然后所以呢，每个礼拜都会有11位同学的得奖啊。那有1位是大奖啊，1500的额度，然后剩下10位是300块的额度。那我们上个礼拜最大奖的得奖的人是来自正修科大 ，OK 啊，所以刚好我们已经发放过3次了嘛，啊，刚好这个其实分布还蛮 diverse 的啊，就是第1礼拜是中央大学，第2个礼拜是成大的啊，第3个礼拜是正修科大的同学。好，那我们就再看看这个礼拜会怎么样。好，那我们就开始上课。好，那我们接下来，我们现在呢要来讲的这一个 chapter 呢是 Learning from Data。好，那如同上次所说的我们现在已经进入到，喂，我们现在已经进入到 machine learning 的时代啊。那所以我们在这一个 chapter 呢，其实我们主要就是在讲 machine learning 的主要的这些核心的技术。那我们一开始呢，先用一个最简单的一个例子啊，来跟大家介绍什么叫做 learning from data。多简单呢？简单到你不觉得它是一种 machine learning？OK， 好，那好，那所以我们第一段呢，我们是说，我们现在就是要 learning from data。那我们要学的是，我们要学到自动建构出一个 decision tree 这件事情。好 ，decision tree 呢，糟糕了，我这个2只麦克风呢，都好像没什么电。好，我们要自动学这个 decision tree。好，那首先先定义好我们的问题。喂，惨了。好，我们现场呢，总共有3只麦克风，没有一只可以 work。好，那我讲多少算多少。现场的同学如果听不清楚的，你们就坐前面一点啊，我尽力了，好不好？好，来，我们现在先定义好我们的问题。现在呢，就是说我们走到某一个地区，啊，那这个地区就是有一些餐厅。那我们走到这个餐厅门口的时候呢，会去看一下目前这整个餐厅的状况，来决定我们要不要等候餐厅的服务人员来带位，让我们进去。那我们到底要不要等他带位啊？就是这样的一个问题。那餐厅的这些特性包含了像比如说，我今天想要吃泰式的餐厅 ，OK， 那假设今天这一间已经满了，要等很久，那附近有没有替代方案？有没有其他的泰式餐厅啊？大概是这个意思啊。那第二个就是说，这餐厅里面有没有吧台啊？这可能也是不同的人选择的这个不同的考量之一。那今天是不是礼拜5或礼拜6 ？OK， 可能是不是快要接近放假的期间？然后呢，我现在肚子有没有很饿啊？如果没有很饿，我就多愿意等一点嘛啊。然后呢，现在这个餐厅里面
有没有人，有多少人，是高朋满座都是满的呢？还是说目前餐厅里面没有人，还是说有一些人这样？然后这家餐厅的价格是便宜的还是贵的？那么现在外面有没有下雨？如果外面下雨，我还要在外面等，那我可能不愿意啊，或者怎么样？那我有没有定位？以及呢，这个餐厅是什么类型的餐厅啊？是意式餐厅、法式的餐厅、泰式的餐厅，还是说是吃汉堡的？好，然后最后一个呢，就是说我走到门口，我来问这个餐厅的服务人员说，我如果等的话，我大概要等多久啊？是0到10分钟、10到30分钟、30到60，还是超过1个小时？好，那根据这些特性啊，其实你可能可以建构出一个 decision tree， 你可以自己建构出你的一套规则啊。比如说你建构出来的 decision tree 可以是这样首先呢，你就先判断这总共有10种特性嘛，你就先判断一下，目前这个餐厅里面有没有人。如果没有人的话呢，我觉得怪怪的，是不是很难吃啊？我决定连等都不等，我就赶快跑这样子。那如果说呢，里面有一些人，代表可以哦，我可以等哦，看起来也没问题嘛，里面有人在吃了。如果说，而且应该很快就轮到我，对不对？因为看起来有空位有一些人就代表说有一些位置有人坐有一些是有空位，我就等嘛。好，那如果里面是满的，那我就继续往下看下一个特性比如说，我就问一下说，那我大概要等多久啦？如果说我要等超过1个小时免谈，那我就要走了，我不要等了，我要去其他家。好，那我如果只需要等0到10分钟，虽然里面是满的，但我10分钟以内我就可以等得到，那我就等吧。好，以此类推。所以呢，你可以自己去建构一个你觉得合理的一个 decision tree。好，那我们现在的任务是说，我可不可以不要靠自己的主观或者是经验来建这个 decision tree？我可不可以从以前在这个地区的人的行为，假设我收集得到这样子的资料，我根据他们的行为来自动建构出一个符合这个地区餐厅的参访的状况的一个 decision tree。好，所以假设呢，我可以收集到一些训练资料，这些训练资料我假设我收集到12笔那第一笔资料呢，代表的是说某一组人走到某一家餐厅之前然后呢，这家餐厅在附近有替代方案，这家餐厅没有 bar， 然后呢，他们到访的那个时间不是礼拜5、礼拜6，然后那一群人呢肚子很饿，然后呢，里面已经有一些人在做了，那这是一家高价的餐厅，外面没有下雨，然后他们有定位，然后它是一个法式餐厅，那预计呢只需要等0到10分钟，最后这一批人决定要等，这样，所以我等于说我知道一组 input， 这组 input 就是这10个不同的属性，然后呢 output 就是他们决定要等，好，这是第一笔资料以此类推那第二笔资料呢，就是符合就是他们的10个特性是长这个样子，然后呢，最后决定不等。那第3笔资料呢，就是最后决定等，好，以此类推。假设我现在已经手中有收集到这12笔过去这个地区人的行为的资料，我要如何自动的来建构一个 decision tree？ 好，所以我们的目标是这样。那我们希望呢，这个 tree 呢 is consistent with the example and is as small as possible。这边呢，我们希望我们建构出来的 tree 最好是越简洁越好。你不要弄得那个 tree 有很多很多的分支，或者说要弄得很深这个我们在上次讲到 learning 的原则的时候有提过，我们习惯的是越简单越单纯的解法是我们所追求的解法这就是所谓的什么 Occam's razor 奥马剃刀理论，就是说我们喜欢的都是简洁而漂亮的解法。好，所以我们也不希望我们建构出来的这一颗 tree 很深很复杂，越简单越好。如果越简单，我们就能够解决所有该等跟
想要等跟不想要等的状况都能够分辨得出来的话，那就是我们的目标。好，那要达到这个目标呢，有一个原则，就是说，我们永远先去测试最重要的属性。我们刚刚讲，总共有10个属性嘛。好，如果我们可以越早先去 check 越重要的属性，我们就越有可能的很快的决定是等还是不等，这样子。好，那我们就有机会建构出一个简洁的 decision tree。好，那重点在于什么叫做最重要？怎么样叫做重要？像我们这里的定义就是说，所谓的重要的 attribute 就代表说呢 ，that makes the most difference to the classification of an example， 就是能够区分出最多等跟不等的状况的那种 attribute， 就是相对比较好的 attribute。等一下我们会看到例子啊，所以比如说举个例子啊 ，Figure 18.4A 这张图。如果今天这12笔资料，我们刚好这12笔资料啊，其实编号1、3、4、6、8、12都是要等，1、3、4、6、8、12这6笔资料都是决定最后要等的，剩下来的2、5、7、9、10、11是不等的，好，是不等的。那一开始这12笔资料进来，如果我们是优先第一个我们 check 的这个 attribute 是餐厅的形态的话，我们就会发现呢，编号1号跟5号的资料都是法式餐厅，编号6跟10是意大利，好，4、8、21都是泰式餐厅。好，所以你会发现啊，你去 check 它是吃哪一种餐厅，就是这个餐厅类型是哪一种呢？对于你去分辨到底等或不等有没有帮助？是没有帮助的。为什么？你看哦，它是我就算我知道它是法式餐厅又怎么样呢？其实我还是没有办法区分1跟5到底哪一个是等，哪一个是不等啊。OK， 好，但反过来讲，假设你今天第一个 check 的 attribute 是里面有没有客人呢？好，那编号7跟11呢，都是当时这2笔资料，它们对应的都是里面是没有客人的，所以呢，刚好7跟11都是决定不等，所以这个分支我已经完全都属于不等的那个分支，我相当于我编号7号跟第11号的这2笔资料，我就分类完成了，我就把它分成是不等的这个分类。然后呢，编号1、3、6、8的都是属于要等的这个分类。好，因为1、3、6、8呢，他们的所谓的顾客的这个属性啊，都是里面已经有一些人在吃的。好，所以1、3、6、8就被我归类成我要等。所以这么一做之后呢，只有什么编号4、12、2、5、9、10这6笔资料是还没有决定哪些是要等，哪些不等的。OK， 所以我经过第一轮的判断之后，我就已经区分出6笔资料是等或不等，剩下来的6笔悬而未决嘛。好，所以这其实是一下子让我们本来是12笔都没有决定它的分类结果，现在一下子6笔我决定好了，我再来处理剩下来的6笔嘛。好 ，OK， 所以相较之下，我们就可以感觉得出来说，这个餐厅里面有没有顾客的这个属性，比起它是一种什么样类型的餐厅，是一个相对比较重要的属性，因为它帮助我们多区分了更多的资料的类别。这样，好，那针对这6笔还没有决定的这6笔资料，那怎么办？那我当然就是再去 check 我下一个属性嘛。好，那假设呢，我选择的这个第2个属性要 check 的是，那我现在2不2？好，那如果不2的话呢，我就决定不等；如果2的话呢，我就决定等。这样子呢，我又可以多判别出2笔资料，所以5跟9也是属于不等的，而4、12、20这4笔资料呢还不知道。这样，好，所以每次呢，我经过这个这个 tree 不同的子分支啊，每一个分支，除非它已经是完全都属于同一种类别的形态，
要不然每一个分支其实它本身又是一个 recursive 的一个问题啊，每一个子分支都如同是刚刚一开始的那样，你就是要继续再往下分嘛，好，所以这里在讲的就是这件事。After the first attribute test split up the example, each outcome is a new decision tree learning problem. 好，所以每一个子分支都是一个 decision tree 的一个 learning 的 problem 这样子。好，那不过呢，照理讲就是每一个子分支它要处理的这个资料的数量就越来越少，越来越少，直到每一笔资料都完全被判别成是要等或不等这样。好了，所以这我们原则我们就知道了。好，所以刚刚呢，如果我选择了一个从比较重要的 attribute 先来做分类，我就是先看里面有没有顾客，然后呢再看看2不2，好，2不2，最后然后接下来剩下4笔资料嘛，4笔资料呢，我再来看一下餐厅的形态，啊，那我就又可以再多分出3笔资料，对，3笔资料，然后呢再来我再看一下，今天是不是礼拜5、礼拜6啊？如果是，那我就等，不是我就不等。好，所以我这样子建构出来的 tree 呢，就比较简洁，有没有？跟刚刚这个例子看起来就比较简洁一点。OK， 那原因就在于说，我是先从所谓的比较重要的 attribute 来进行判断。好，那可想而知啦，我们现在的问题就在于说，那我要如何量化的以及自动的来评估哪一个 attribute 比较重要？好，因为刚刚已经 demo 过了，如果我们从比较重要的开始来 check 的话，我们的 decision tree 会比较简洁。好，那为了要判别哪一个 attribute 比较重要，我们这里呢就 introduce 一个资讯量的概念。好，这里可能很多人都学过了，就是 entropy。entropy 是在衡量一个随机变数的 uncertainty， 它的不确定性。一个随机变数的不确定性越高，它代表的资讯量就越大，或者说它的乱度就越大。好，那所以呢，我们就是要来决定，根据用资讯量的这个角度来去看说哪一个 attribute 是所谓的比较重要的 attribute。好，那先从最简单的例子来讲，比如说，假设我们现在丢一个硬币，如果这个硬币呢很奇怪，它是一个特别的硬币，它丢呢永远都是正面朝上，所以基本上这个奇怪的硬币它有没有任何不确定性？没有，它没有不确定性，因为我还没有丢之前，我就知道说我丢了它一定是正面朝上嘛，所以等一下我丢出来，它真的是正面朝上，带给我什么讯息？没有讯息，没有带给我任何的资讯。好，所以如果有一个这样的一个奇怪的硬币呢，它的 entropy， 它的资讯量或它的乱度就是等于0。好，那如果说今天是一个正常的硬币，正面朝上的几率 0.5， 反面朝上的几率也是 0.5， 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呢，我们就说它有1个 bit 的 entropy。OK， 那如果是丢一个四面体的那种骰子，那每一面朝上的几率都是1/4。如果是这样子的一个特殊的骰子，那我每丢一次，它应该说这个骰子所赋予的一个资讯量，其实就是2个 bit 的 entropy 这样子。好，那数学上来看，这东西怎么算呢？ entropy 就定义成我的某一个随机变数，它会产生出 vk 这个值的几率，再乘上以2为底的 log2 p probability of vk/1。好，它就定义成这样子。好，那为什么呢？简单来讲就是说，如果今天这个随机变数，你可以想象它某一个数值出现的几率如果很低，但是它出现了，那就代表这个资讯量很大。OK， 所以你可以想象，如果今天 probability vk 很小，代表说如果这个 vk 这个值如果出现的话，它代表的资讯量很大。那我要如何表达这件事情呢？
我就是让它变成 p probability vk 分之一，所以分母很小，我整个一除之后，我这整个数值就变得很大很大。那为了要用 bit 来代表资讯量，所以我取 log2， 以2为基点的一个 log， 这代表的就是资讯的量啊，资讯量以 bit 来表示啊。那但是呢，它虽然出现，它如果出现的资讯量会很大，但它搞不好出现的次数、出现的几率很小啊。所以这其实 probability vk 就是它出现的几率再乘上万一它出现的，它代表的资讯量。所以这整个各种不同的 vk、v1、v2、v3、v4，这整个加权平均才代表的是这整个随机变数 v 的资讯。OK， 这样听懂我意思吗？啊，如果你对数学的这样的理解，你觉得听起来很奇怪，你就想，假设今天啊，有某一个同学来上课的几率很低，好，他很少来上课。那如果某一天他去上课了，你拜托你一定要跟着他去，为什么？因为那一天一定有重要的事情，可能是考期末考，你知道吗？他平常都不来上课，可是某一天他突然说：“我要去上课。”你最好跟着他一起去，因为一定有大事会发生。他的资讯量很高，这样懂我意思吗？那如果今天某一个同学每次都会去上，每个礼拜都按时来上课，他的行为模式非常的规律。然后这个礼拜他会跟他讲说：“我要去上你的室友，你说我要去上课喽。”这有没有带给你任何的资讯量？没有嘛，因为你本来你就每个礼拜都会去上课嘛。这样听懂我的意思吗？好，这个就是资讯量的一个概念。只是资讯量这个概念，你还要去乘上这个东西真的会发生的那个几率，这样整个加权平均起来，才是整体而言 v 这个随机变数的资讯量。好，那大家知道呢，这个 log p probability vk 分之一啊，其实可以改写成这个负的，你把这个你知道分子分母对调，你这边就加一个负号嘛，所以就是负 summation k probability vk 乘上 log2 vk， 好，这个就是这个资讯量。好，所以以刚刚的这个所谓的硬币来讲，一个正常的硬币丢出正面的几率是 0.5 嘛，对不对？好，所以负 0.5 正面朝上的几率 0.5 乘上当正面朝上的时候，它的资讯量呢是 log2 log 0.5 啊，其实应该是 log 0.5分之一啦。好，但是我们现在都已经把它倒过来，所以这里前面加一个负号。好，所以前面这个是当丢出正面的情况。那如果丢出反面朝上呢？丢出反面朝上的几率也是 0.5。然后呢，后面的这个 probability vk 呢也是 0.5 log2 0.5。所以你把这个东西算一算，发现它等于1，所以这就验证了一个正常的硬币，它代表的资讯量是1个 bit， 这样。好，那如果今天我这个硬币比较特别，我有 99% 丢了之后呢 ，99% 都是正面朝上，只有 1% 是你可以朝上，对不对？所以照理讲，它带的资讯量应该比较少。带进这个数学算了一下 ，0.99 乘上 log2 0.99 加上 0.01 乘上 log2 0.01，算出来 0.08 个 bit。好，所以一样是硬币，但是因为它有 99% 的几率都是正面朝上，所以它带给我们的资讯量是比较少的，少很多的一个资讯量啊，因为它的 uncertainty 比较小很多。好，那这个就是 entropy 的概念。把刚刚上面这个例子呢整理一下，如果今天某一个假设是一个 Boolean 的 random variable， 也就是有 true 或 false。Boolean 的 random variable， 它 true 的几率如果是 q 的话，那么这个 random variable 的 entropy， 好，我们把这一个式子呢就变成是定它叫做 b of q， 就是
负 q 乘上 log2q 加上1减 q 乘上 log2 1减 q， 所以这个式子呢，跟刚刚上面这个式子是一模一样的一个式子。好，我们把它写成是 b of q， 好，代表的是这个随机变数是 true 的几率是 q 这样子。好，那如果说假设今天我们要开始回归到我们刚刚这个餐厅的例子哦，如果在我们的训练资料集里面有 p 个 positive 的 example 跟 n 个 negative 的 example， 你就把它想象成是有 p 笔资料是决定要等，有 n 笔资料是决定不等。啊，那 in our case， 刚刚的那个餐厅的例子里面，其实12笔训练资料里面有6笔资料说要等，有6笔资料说不等嘛，所以 in this case p 等于6 n 也等于6啦。好，那所以呢，在一开始整个资料集的资讯量是多少呢？就是 b of p 除上 p 加 n， 对不对？因为刚刚本来这里是 q 嘛，对不对？那现在的 q 是谁？现在的 q 就是等于 p 除上 p 加 n 嘛。p 除 p 加 n 就是代表什么？ p 出现的几率有多高嘛？ p 就代表 positive example 嘛。好，你翻译成，如果以刚刚例子来讲，翻译成白话就是我这12笔训练资料里面，最后决定说要等的几率有多高，就是6除上6加6嘛。那它的资讯量就是这样子，就是这个。好，那所以说呢，在这个餐厅的例子来讲啊，其实一开始整个资料集的资讯量等于1个 bit， 等于1个 bit。好，那我们现在就要想说，好啦，那我呢要来做找一个 attribute 来把这12笔资料分成是等或不等，对不对？来进行验证。那假设我现在选择的是某一个 attribute A， 那这个 attribute A 可能是看看这个目前餐厅里面有没有客人啊，或者说看看目前外面有没有下雨啊，这都是 attribute 的其中一个。现在针对某一个 attribute A， 假设它有第一个 distinct value divided the training set， 那我可以根据我这个 attribute A 呢，把我这12笔资料区分成第一个分支。那每一个分支最后的资料的集合呢，叫做 E1 E2 到 ED。讲半天什么意思？就是像这样啊，就是说我本来有12笔资料，我如果根据餐厅里面有没有人的这个属性，那我可以分出3个分支。那第一个分支叫 E1，E1 总共有2个人，2笔资料。然后呢，第二个分支叫 E2，E2 总共有4笔资料。E3 有6笔资料，就这个意思。好，那我们现在要算什么呢？假设我现在去 check 这个 attribute A， 然后呢，我把这原本的 training set 分成 E1、E2 到 ED， 这第一个集合。那我们就来算一下，我这每一个分支每一个集合的资讯量是多少？好吧，那每一个分支 positive 的几率不一样嘛，所以我每一个分支，比如第 k 个分支的 positive 的几率就是 pk 除上 pk 加 nk 嘛，对不对？好，那所以这个就是这个分支是 positive 的几率，或者说在这个分支最后这个分支里面的资料是决定要等代位的几率有多高，就是这样子。好，那这个分支的几率，这个会走到这个分支的几率是多高呢？那就是 pk 加 nk 除上 p 加 n 嘛，对不对？我总共12笔资料，那我其中呢，你看哦，像这个，我总共有12笔资料，我会走到这个分支的几率就是2/12啊。然后我12笔资料，我会走到这个分支的几率就是4/4啊，这就是2/12啊。好，那比如说以这个分支来讲，它是 positive 的几率是多高？0。如果是第二个分支，它 positive 几率是多少？1。好，如果是这个第三个分支 positive 几率是多少？2/6。就这意思。好，
好，那所以呢，我就可以去计算。我现在根据第一个 attribute 之后，我把 training set 分成3个分支。好，那我就去计算一下哦。我到了经过一次的判断之后，我这3个分支的资讯总和变成多少？这个叫做 remainder。好，那就是第一个分支的几率乘上第一个分支的资讯量，加上第二个分支的几率乘上第二个分支的资讯量，那整个加起来嘛，这个就是代表说，我经过我去 check attribute A 之后，我得到的一个 subtrees 的资讯量总和，就变成这个 remainders A， 也就是比如说像这个，就是这一个指数，这个 subtree 以及这个 subtree 的资讯量总和。就这样，那不要忘记哦，我们刚刚说过，在一开始的时候，资讯量是多少？1个 bit 嘛。现在呢，到了经过这一个 check 之后，我第2层的资讯量总和就变成所谓的 remainders A。好，就变成这样，这是第2层的资讯量。好，当然每一层其实你都可以去算了哈。好，所以我们这里要讲的是，我去check 它的这个某一个 attribute A， 我做了这件事情，我得到了多少资讯量呢？那就是我原本总共的资讯量去减掉我剩下来的资讯量嘛。也可以说翻译成白话，像刚刚那例子，就是我原本有12笔训练资料的总资讯量，去减掉我经过这个里面有没有客人的这个检验之后，我变成3个分支，那我这3个分支的总资讯量总和，我原本的总资讯量减掉现在的资讯量，会有一个落差。这个落差为什么造成这个落差？这个落差就是由我去 check 它的里面的客户的人数这件事情所造成的落差总和。那这个落差呢，我们称呼它叫做 information gap， 也就是说，我借由check 某一个 attribute， 我所得到的资讯，我让这整个系统的乱度降低多少的意思啊？所以这个东西叫 information gap。好，那如果把刚刚2种状态，我们来算一下。刚刚我们曾经试过2种 attribute， 比如说，我可以事先去 check 一下它的这个餐厅类型嘛，它是吃泰式的，还是意大利的，还是这个法国的，对不对？还是其他啊？我也可以去 check 一下它里面的顾客的人数嘛。好，那这2种状况，我们分别来算一下。如果是 check 顾客人数，等于什么呢？我原本的总资讯量是1嘛，减掉什么？12/2乘上 b of 0/2，这是什么意思？这个就是我第一个分支12/2，就是我第一个分支的几率，再乘上第一个分支的资讯量，就是 b 括号10，应该是0/2，对。b 括号0/2，为什么？因为 positive example 等于0，那我总共有2个 example。OK， 好，以此类推，我第2个分支的几率是12/4，再乘上我第2个分支的资讯量是 b 括号4/4，因为4笔都是 positive， 再加上12/6乘上 b of 6/2，这样子。好，那经过计算之后呢？等于0.541。好，也就是说，我借由判别我目前这个餐厅里面的顾客人数，我得到的资讯量，我要让系统的乱度降低多少资讯量呢？就是0.541个 bit 这样。好，那反之，如果今天我去 check 的是餐厅的类型，好，那餐厅类型呢，你可以看一下这个。好，它就变成有4个分支哦。好，第1个分支出现的几率是12/2，因为2笔嘛。第2个分支也是，第3个分支12/4，第4个分支12/4。那每一个分支恰好都有一半是等，一半是不等。所以，其实啊，这个中括号里面的数值啊，会等于1，很不幸的。所以1减1就等于0。
也就是说呢，你如果第一优先你是去判别它的餐厅类型，对于你去分辨这12笔资料是等还是不等，有没有用？一点用都没有，你没有得到任何的资讯，一点用都没有。所以从这个极端的例子里面，你就可以看到说，很显然的这一个看顾客人数，我们刚刚就已经用肉眼，我们就可以感觉得出，看顾客人数是一个比较好的判别，一个比较好的 attribute。好，从这里我们可以量化出这样子的一个差别。OK， 好，好了，那所以说呢，我们如果要自动从 training data 里面去学这个 decision tree 的话，我们可以优先的先根据 information gain 最大的那个 attribute 先当成 root， 然后去进行分支，然后呢，再从剩下来的 attribute 里面呢去找，这个 information gain 也是最大的，再去做第二轮的筛选，然后再去找下一个最大的这样子。那这样子所建出来的 decision tree 呢，就会比较精简。好，那 decision tree 虽然简单，而且也是大家写程式的时候，你可能第一个用到的这种逻辑跟判断。那但是它其实现在在工业界跟商业界都还很有用。那原因就是在于说，你只要 follow 这个 decision tree， 你都知道说，现在有一笔资料，你把它分成某一类，是因为什么什么什么原因。你可以知道你是因为什么，你为什么要等？是因为目前餐厅里面已经有一些人，而且呢，我现在肚子饿，而且等不用超过10分钟，是因为这样子的原因，所以我决定等这样。那所以这个就是 decision tree 的一个重要的一个特性。那这个跟现今的流行的这个 deep learning 很多东西解释不清楚，是有很大差距的。所以这个 decision tree 的 learning 呢，就是一个最简单的一个范例，跟大家讲说，即使是 decision tree， 你也可以直接先从你的 training data 里面，你可以从 training data 里面自动学会 decision tree 这样。好，那接下来我们就要把目标拓展到更广范围的模型了。decision tree 是一种模型，但是我们现在要扩展到更大的一个范围。还记得我们说，当我们要去描述资料特性的时候，我们就相当于是我们要去找到最好的 hypothesis 嘛，对不对？比如说我已经决定要用一个直线方程式来描述这一堆资料，但是直线方程式有多少种直线方程式？无限多种啊！你要决定这个直线方程式你的斜率是多少，截距是多少，对不对？你就是要去找到最好的那个 hypothesis 所以呢 ，we want to learn a hypothesis that fits the future data best 那在这边呢，我们要先讲一下什么叫做我们的目标都是我们要去描述，比如说资料的特性，然后呢，方便未来我们在看到新的资料的时候，我们可以根据这样子的资料的特性来去做分类，或者说来去做回归分析，这样好。所以我们是希望未来的资料我们可以分类的好。好，那首先我们要仔细来定义什么叫做未来的资料，以及什么叫做好。那首先呢，我们有一个 assumption 就是 stationary 稳定性，也就是说我们在做 machine learning 的时候，我们要假设说，我们未来碰到的测试资料它的特性应该要跟我们现在手中拿到的 training data 的特性应该要很相似，甚至一样。这个就是 stationary 的 assumption。假设你现在我们比如说在做天气预报，也是有很复杂的模型嘛。那如果说在短期内，比如说下个月，地球就发生极大的气候的变迁、极大的变化的话，事实上你现在所建立的这种气候的模型都没有用了。所以我们必须得要假设，在短期之内，我们的资料的特性是稳定的，这样子我们建这个 machine learning model 才有意义嘛。要不然你好不容易建完之后，明天就不能用了所以有一个这样的一个假设。
那假设呢，每一个 data point 啊，在我们真正看到它之前，基本上都是一个 random variable 啊，都是一个 random variable。那我们可能在过去我们已经 sample 了好多个值了，好，那现在呢，我们要到第 j 个值，通常呢，我们会假设啊，我们现在第 j 这个时间点，我们所 sample 到的这个 data point 呢，跟前面我 sample 到哪些 data point 是无关的，是 independent 的。好，所以呢，以数学上来讲，就是 probability EJ given EJ 减1一直到以前这个几率呢，可以简化成 probability EJ 啦，这样子啦。好，就好像说翻译成白话什么意思？假设你现在丢一个硬币，你前面已经丢过9次硬币了啊，分别有正面有反面。你现在第10次你要丢硬币，请问你第10次丢出来是正面跟反面，跟你前9次丢出来正反面有没有关系？没有关系，啊，就是这个意思。OK， 然后再来，这个叫做 independent， 然后呢，另外一个特性叫做 identical prior probability distribution， 也就是说，你每次丢这个硬币，你每次在丢的时候，你会丢出正面的几率都一样。你第10次再丢出正面的几率是 0.5， 你第9次丢出正面的几率也是 0.5， 你第8次丢出来正面也是 0.5。这件事情叫做 identical prior probability， 这样理解吗？合理吧？你第10次丢出正面的几率会因为你前9次都丢出正面，所以你第10次丢出正面的几率就提高成 0.9 吗？不会啊。好，所以呢，一般来讲，我们在处理 machine learning 的问题的时候，我们常常会有这样的一个假设，就是什么呢？每一笔资料都 independent from previous examples， 然后呢，每次我在 sample 的时候呢，都是 follow 同一个prior 的 probability distribution。结合这两个 assumption， 我们就说，我们假设的是 independent and identically distributed， 简称 IID。好 ，IID 这个词应该大家以前在上几率或几率的时候应该有听过吧 ？IID， 我们喜欢把我们的问题假设成是 IID， 好 ，independent and identically distributed。为什么？因为这样子数学比较好推导啊。你如果不是 IID， 你一个数学就变得很复杂，太难推导。就好像之前我们也有介绍过说，为什么我们喜欢高选，我们爱高选。因为高选就是好的特性啊，然后你在那边弄来弄去，乘来乘去啊，它还是高选这样子啊。好，那所以呢，这个部分呢，定义了什么叫做 future data 以及 stationary 的概念，然后再来换什么叫做 best， 什么叫做我要找到一条最好的直线来描述这个资料分布呢？怎么样叫做最好呢？那就是一般来讲，我们会定义一个，比如说误差值 error rate。好，今天我找出来的这个 hypothesis h， 我把一个 input x 丢给这个 h 这个方选，它会吐出 h of x。好，那这个 h of x 呢，可能跟真正的这个 x 该对应的 y 可能不一样，那这中间就造成一个误差嘛。我根据这一条直线方程式，我丢入某一个 x， 它吐出一个对应的 h of x， 那这个 h of x 跟它真正对应的 y 的那个点中间会有个误差。我们希望整体而言，这个误差要越小越好，能够让整个误差最小的那一组那一个直线方程式，就是我们找到的最好的直线方程式。这样，好。那所以说呢 ，a hypothesis h has a low error rate on the training set。好，这是我们能做的事情。我们能做的是，我们就从我们的训练集里面找到一个符合 error rate 最小的那一个直线方程式。当然也有可能是曲线啦，看你的选择。但这里特别要跟大家讲的是说，很多时候在进行 machine learning 的时候，你好不容易找到
一个直线方程式或一个曲线方程式或某一个模型，它能够妥善的描述你的 training data， 那并不代表它这个模型呢能够 generalize， 能够一般化到任何的 testing data。好，它不见得能够 generalize well。OK， 所以呢，在20年前的 machine learning 发展当中，早就已经发展出一套做法，就是说呢，我们不能，所以我们会采用一个技法叫做 cross validation， 就是说呢，我们会随机的把我们的资料分成，比如说80% 的 training data 跟20% 的 testing data。好，我们用80% 的 training data 呢，来去找到最好针对这80% 最好的这个 hypothesis， 然后呢，我用剩下来这20% 来去测试我们刚刚找出来这个 hypothesis， 来去评估说我刚刚利用这80% 找出来的 hypothesis 有多好。好，那这个叫做 K4 cross validation。如果你今天把你的整个 training set 分成 K 等份，然后呢，你每次呢都拿其中的1等份当 testing，K 减1等份拿来当 training。好，然后呢，你的方法，你找出某一种学 machine learning 的方法，你用 K 减1等份来学习，然后1等份来测试，这样子叫做做完一轮的训练跟测试。那有的时候你可能会运气很好，你刚好挑到的这1等份的测试资料很简单，所以你的所谓的分类的准确度就很好，这是你运气好的时候。你也可能运气很差，你刚好你留下来的这一份测试资料很难，所以呢，你的这个分类的准确度就很低。好，那为了避免这种情况，为了避免这种情况，事实上我们会做 K 次的训练跟测试。好，比如说本来编号1到100，我100笔资料，本来呢是编号1到10拿来测试，编号11到100进行训练。好，那这叫一轮的训练跟测试。那我第2轮我可能会拿编号11到20来测试，其他的来训练。好，那我也可能变成我用编号21到30拿来进行测试，其他拿来训练。所以我是不是就会做10次的训练跟测试？我再把这10次的训练跟测试，我会得到10次的分类的准确度，我把它平均起来，那这样子呢，才是一个比较公允的方式来评估你的模型到底好不好。好，这个动作叫做 K4 cross validation。OK， 好，那 K4 cross validation 呢，有一个极端的状况，就是当 K 等于 N， 也就是说你就是 N 笔资料分成100等份，那也就是说每次你就是只留1笔测试，其他99笔训练。像这种极端的状况呢，叫做 leave one out cross validation， 好，或者简称 LOOVCV 这样子。好，那通常这种比较极端的做法呢，会出现在你的训练资料真的很少的情况，每一笔训练资料都很宝贵。好，所以你就是尽可能的把大部分的资料都拿去训练，然后1笔来当成测试。好，那这是所谓的 K4 cross validation 啊。那随着 machine learning 的演变大家发现说，其实这样好像还不够，不太好。好，怎么不好呢？他说你在开发你的模型的时候，的确你会进行训练、测试、训练、测试，对吧？那你如果测试出来的结果很烂，你会不会去调你的系统参数？会嘛，一定会嘛，对不对？所以呢，虽然我做了10次的 我去做 cross validation， 我做了10次训练测试，发现这演算法平均来讲，这个分类的准确度还不够好。
所以呢，你就去改你的系统的参数，然后改完之后呢，又去做10次的训练跟测试，看看有没有提升，可能有提升，你就再改一改，再提升，改一改再提升。好，这样会有什么问题呢？这样的问题就在于说，你就好像是在，你知道以前古老的那个收音机是旋钮式的，对不对？那你在那边转那个FM 100.1稍微转过去100.2，然后就听得不清楚，然后再转过来一点点100.1，你相当于你是在转那个旋钮，在那边慢慢调，慢慢调，转到那个讯号最清晰为止。这个 machine learning 呢，如果你是只做 cross validation， 你只分 training 跟 testing 的话，也是有这种感觉，就是你已经偷看到了，等于说你怎么知道你现在开发出来的这个模型不够好？你怎么知道？你说我知道啊，因为我有用测试资料来测试它嘛，对吧？那测试完了之后，我就看到它的测试的结果不好嘛，所以我知道它目前表现还不好。好，那可是是谁决定它不好，以及你怎么去调？是谁做的这件事情呢？是你呀，是你开发这个程式的人。所以，虽然你的程式在训练的时候，你的 model 在进行训练的时候只看到 training data， 可是你这个 model 到底应该要往哪个方向调，是由你来决定的，而你已经偷看到的 testing data， 就你已经偷看到的 testing data， 你为什么偷看到？你说没有啊，你有，因为你已经看到你训练出来的这个 model 用来做这个 testing 的时候，你的 accuracy 是不好的，你看到了，就相当于间接的透过你的偷看，你去调整了你的模型，这样。所以这基本上还不是一个很好的一个评估方法。所以呢，在整个 machine learning 的演变当中呢，大概2000年到2010年之间，大家都发现了这个问题，会有所谓的 data picking 的问题，偷看的问题。不是你的程式偷看，是你偷看到了。所以呢，后来大家所定义出来的比较公允的一个方式，我们会把我们的 training data 分成3块 ：training data、validation data 跟 testing data。OK， 那真正的这个 testing data， 比如说100笔资料里面，我可能会留10笔当 testing data。这个10笔资料是完全真的，从头到尾我在做模型训练跟调整的参数的过程当中都不能看到的，这10笔是 testing data。然后呢，剩下来的90笔资料里面呢，我可能会我可以比如说我拿其中的80笔来当训练，10笔来当 validation。这10笔是用来干嘛？这10笔呢，就是用来做测试的，就是测试你前面这80笔训练出来的资料，你去测试它效果好不好。你要偷看，你就是偷看这个 validation data 而已。你可以尽量偷看，你就尽可能去调，根据 validation data、training data 之间的圈出来的模型，用 validation data 去测试，然后呢去调完之后，你最后决定呢，好，你就是用这组参数咯，这是你认为你这样子的 validation data 你可以得到最好的一个结果咯。好，接下来就不能动了，你就把你训练好的这个 model， 然后呢去吃入这个 testing data， 针对 testing data 来进行分类，那这个就是最后的一个结果。好，所以把资料分成 training、validation 跟 testing 呢，是目前大家公认比较正确的比较公允的这个 machine learning 的 training 跟 testing 的这个模式，这样子。好 ，OK， 好。那讲到这边，我们来看一下 Slido 上面有没有问题？没有，是不是？看一下，好，都没有问题。现场有没有什么问题？好，没有问题的话，我们讲一下今天的通关密语好了啦。2009，随便乱讲，助教要帮我记哦。因为我讲了我就忘记了。好，那我们休息10分钟再回来。
看一下。所以你什么时候要去？1月中。去1个学期。OK。我现在有一个学生也在那里，不过他1月就回来了。嘿。然后，你是不是最近研究所放榜了？有，昨天成大放榜，对啊，但是其他学校还没有。清交要到10月中。到10月中。好，是这里吗？对。那你的课是修的差不多了，是不是5学分修完。OK， 所以你纯粹就是去交换的。那为什么选这里？为什么选？就我了解一下，因为我也不知道我为什么学生选这里。他排名还不错。对，是没有，对啊，是不错啊。但是想去欧洲呢，还是说为什么没有想要去美国？美国，成大好像只有普渡有交换这样子，然后就是感觉好像平常就不太会有机会就接触到。OK。瑞典。那你如果1月去超人了。好。好，我们要回来上课了。好，来，我们这一段在讲的是，你要从几个不同的层面来注意一下你这个 learning from data 的时候，你要注意的事情。其中有一项就是说，你资料的分割以及你训练跟测试的模式是如何，这是我们刚刚所说的。另外一个要注意的是说，你要选择用什么样子的模型或多高的复杂度来描述你的资料。好，那这个就是所谓的 model selection 的问题。一般来讲，如果你愿意用越复杂的数学式子或者越复杂的模型，那你的表达能力就会越好。好，比如说我们讲本来是一堆资料，你可以用一条直线方程式来描述它。也许你会觉得描述不够好，那我就用一个2次曲线来描述它啊，或者说我用一个什么6次方程式来描述它啊，或者是说现在大家用 deep learning， 其实就是你用一个几亿维的一个向量，这么一个高维度的一个 neural network 啊，应该说一个 neural network 代表一个几亿维的各种不同的参数的变动，来去描述一只猫长什么样子，一只狗长什么样子。OK， 所以说，当你会有一些取舍，当你在做这个 learning from data 的时候，那当然你的模型如果越复杂，你要进行最佳化的这个过程可能就越难。好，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我们现在用 deep learning， 你要去训练出一个大的模型，你要有非常多的资料，你还要有很多算力的一个原因。但不过一般来讲呢，在整个研究的过程当中呢，我们通常会先从最简单、最小的选择出发，发现效果不太好，不符合我们的使用，我们再慢慢的增加它的复杂度，这样。那增加到什么时候呢？因为我们说嘛，我们增加这个复杂度，增加复杂度之后，我们的表达能力可能更好，那我们的分类的结果或者是 regression 的结果就可能更好。那底下呢，这张图就是一个示意图，因为到目前为止我们只讲过 decision tree 嘛，好，那你可以想象嘛，如果这个 decision tree 越深，这个 tree size 越大，它的表达能力就越好，你可以这么想啊。所以呢，在这张图呢，这个示意图里面呢 ，X 轴代表的是 tree size，这代表可能它的深度有几层吧，
Y 轴呢代表的是它的 error rate。好，你在进行分类的时候，你的错误率是怎么样？那我们可想而知，随着你的 tree 越复杂，你的 error rate 就一路往下降，这样。可是这个是针对 training data 来讲，针对 validation data 呢，并不见得说我的 tree 越复杂，我的 validation 的 error 就会越低哦。因为等你复杂到一定程度的时候，你这棵树就会过度拟合到你的 training data 上 ，overfitting， 你就 overfit，decision tree 也会 overfitting， 你的这个过度深的这个 decision tree 就会 overfit 到你的 training data 上。好，太过度强调或者是过度的去描述你的训练资料，好，那你因为你的训练资料跟你的测试资料多多少少还是有一点点不同，所以就有可能导致于说你在训练资料表现得很好，但是你在 validation data 的表现却变得没有那么好。好，随着你的增加，你的 complexity 增加，你搞不好你的 validation 的 error 还会往上升。好，所以这里就产生了一个 overfitting， 在这边就是一个 overfitting 的现象。好，那这个都是我们在进行模型的选择跟训练测试的时候需要注意的点。好，那另外一个点，我们刚刚前面有介绍过所谓的什么叫做最好，就是我们要找到一条直线方程式最好的来表达这个资料分布，这样这个所谓的最好。那刚刚前面我的讲法是说，怎么样叫最好呢？就是你做出来的直线方程式你丢入资料给他，那他预估出来的结果跟实际的值这中间的误差要越小越好嘛。好，是这样没有错的。但是呢，有的时候我们可以再把这个问题看得更广义一点，我们可以把它想象成是我们要去算，如果我 input 是 x， 我真正对应的结果是 output y， 它所带来的效益应该是最大的。这个效益去减掉我 input x， 可是我的模型预估出来的是 y hat 这个所带来的效益，这中间的效益的差别越小，就代表我的模型表现得越好。OK， 好，这个效益呢，这个是一个很 general 的一个讲法。像我们刚刚前面讲的是误差嘛，你这个误差也有很多种算法。好，那这个里效益呢，它讲起来就又更广泛了，你有很多种不同的方法来定义你所谓的效益。好，那两个常见用来定义效益的方法，可能是比如说 L1 loss， 或者是更大家也很常用的 L2 loss。好，那 L1 loss 其实就是说我预估出来的值跟我真正的值两者相减取绝对值，这个就是 absolute value 的 loss。好，或者是说呢，两者相减之后呢取平方，这个也是大家很常见的，这是 L2 loss。那你也可以定义成说 L01 loss， 那就是说两个要一模一样，你的 loss 才等于0，要不然呢你 loss 等于1也可以，这个就完全按照你的问题、你的资料特性而定。好，那理论上我们当然是希望能够最大化我们的找到的最佳的这个 hypothesis 它能够带来的效益。那所以说呢，我们就是要找到这个 hypothesis that minimize the expected loss。所以大家看到我们慢慢的把刚刚讲的 error rate 这个值呢，慢慢转变成另外一种讲法，叫做 loss。这个 loss 就是指说我的模型我建造出来的模型所预估出来的结果，跟我完美的那个结果这中间的这个落差，我的损失，我损失的效益有多高？我希望这个 loss 要越小越好，这样。好，那在进行这个 loss 的计算的时候不要忘记，其实你还要去考虑到说，我今天预估出什么样的一个结果？我可能久我才预估出一个，我虽然预估出来这个结果造成的 loss 很大，但是我其实很少预估出这个结果。那也许整体而言，我的影响也不大。好，那也许呢，我常常预估出某种结果，那它的 loss 虽然就一点点，但是因为我常常预估出这样子的结果，
所以我的 loss 累加起来也会很可观。所以这里是在提醒大家说，不要忘了，你只看这些 loss 呢，你还要同时考虑到说它出现的这个几率有多高。所以比如说今天我找到某一个 hypothesis H， 然后呢我 X 丢给它，那它吐出 H of X， 那么我跟 Y 相比呢，我就算出一个 loss。 好，这基本上没问题。但除此之外，你还要去考虑说，我是有多常出现这样子的 X， 我会造就出这样子的 loss。说不定很少嘛。就好像说，假设我要去建构一个能够分辨100种动物的一个模型。好，然后呢，这100种动物里面呢，有猫、有狗、有马、有羊。好，然后大部分的训练资料跟大部分的测试资料，其实都是猫、狗、羊、猴子、马这些常见的。那其中有一类呢，叫做随便乱讲，要讲什么？马达加斯加巨型蜥蜴，好了，比如说像这个，好，它是属于100类里面的某一类这样子。好，但这样子的资料，你在进行测试的时候，你基本上你可能几乎都辨识错，所以它的 loss 很高。可问题是，马达加斯加巨型蜥蜴，它的资料很少啊，它出现的几率很低啊。OK， 这样大家懂我的意思吧？好，所以就是说，你除了这个 loss 的计算之外，你还要去看说，那这一种组合这样子的测试资料或这样子的训练资料，它搞不好很少发生嘛。所以其实你应该是把这个几率要乘上这个 loss， 最后再整个加起来啦，这才是一个 generalized 的 loss 啦，这样子。OK， 好，那所以呢，理论上我们要找到的最好的那个 hypothesis 是能够使得这个 generalized loss 最小的那个 hypothesis， 那一组系统参数，这样。好，讲是这么讲的，这是理论上是这么讲，但问题是在很多实际的应用上，实际工程问题上，我根本不会知道这个几率，我根本不会知道说，在这个世界上，在这个网络上，马达加斯加巨型蜥蜴的照片出现的几率有多高，我根本就不知道。那我怎么有办法去算出这个所谓的 generalized loss 呢？因为我不知道这个几率啊。好，所以在实际工程的应用上，其实大家不是真的乘那个几率，大家其实是什么？其实是 empirical 的 loss。也就是说，我虽然不知道马达加斯加巨型蜥蜴出现的几率，但是我今天我在收集资料的时候，比如说我广泛 general 的收集这些资料，我从网络上去爬到的资料呢，如果它符合目前全世界网站上面的资料分布的话，相当于我去进行 sample 嘛，那很常出现的动物我就越常 sample 到嘛。好，所以比如说我收集到10000张的照片，那其中就会有，比如说超过好几百张是猫，好几百张是狗，好几百张是马，好几百张是羊，但你可能只有5张是马达加斯加的巨型蜥蜴。那这个某种程度就是一种你根据实际的资料 sample 出来的，你不知道隐藏在这个背后的 distribution 长什么样子，但是你就是 sample， 你 sample 出来，你发现它很少张，那它对于我最后整体而言的 loss 影响的几率就低嘛。这样大家懂我的意思吗？所以大家虽然说理论上数学上是这样子，可是其实大家都是这么做的，你就是根据你的 training data 的分布，它自然而然就表达出这种奇怪的蜥蜴它出现的几率很少，它造成的 loss 即使很大，它对于整体而言它所影响也不大。这样好，所以我们在实际应用上呢，我们找到的最佳的 hypothesis 其实都是在 minimize 这个 empirical loss， 这个所谓的根据实验、根据实际数值、根据经验的这个 loss， 而不是数学上完美的这个 generalized 的 loss。OK， 这样可以吗？
啊，你们可能在 run deep learning 程式的时候，你可能从来没有想过这个问题，啊，还要这样子去，它整个背后的逻辑是这样，啊，你一定没有想过，因为反正人家收集好 training data， 你就用就对了嘛，你就给它 train 下去嘛，啊，事实上它背后有这样的一个philosophy 啊。好，另外一个要注意的一点哈，就是说我们之前提到，我们总是比较 prefer 简单的模型，简单的 solution， 这样，我们不太希望是太复杂的模型。所以说呢，我们不只是要 minimize 这个 empirical loss， 我们还有一点想要去惩罚那种太复杂的模型。所以呢，很复杂的模型可以让我的 empirical loss 也许是比较小的，但这模型如果太复杂，会造成我实际在进行训练、进行学习的时候的负担。我如果可以用一个简单的二次曲线来表达这个资料分布的话，我干嘛要用7次方程式来表达它？所以在很多实践应用当中呢，我们还会做 regularization。好，它的意思是说，我真正 minimize 的其实还不是这个，我 minimize 是这个所谓的 cost。那这个 cost 呢，是 empirical loss 加上我这个 hypothesis 的 complexity。今天一个比较复杂的7次方程式，它的复杂度就比一个2次曲线来得高。那我要对它做一点惩罚，我比较不希望我找出来的解是从7次方程式里面找出来，我比较希望的是从一个2次曲线，甚至如果可以用直线方程式去解决，我会更希望是它。所以你可以看到说，这个 cost 是有 empirical loss 加上 lambda 是一个参数 ，lambda 乘上 complexity h， 所以我希望 minimize 这整个 cost， 所以我希望这个第一个 term 越小越好，我也希望第二个 term 越小越好。这件事情叫做 regularization。OK， 好，那以上所讲的呢，这是整个 learning from data 的这个大的原则。那接下来呢，我们先从一些简单的 case 开始讲起。好，这个简单的 case 呢，我们刚刚有前半段上一堂课讲过一个简单的 case， 就是 decision tree。好，那假设你今天你的 hypothesis 不是 decision tree， 你不是要用 decision tree 来解决你的问题，来描述你的资料。好，那我们现在用一个简单的直线方程式来描述资料，可以吧？好，假设呢，我们现在有一堆2维的资料，啊 ，input x， 那 output y， 啊，那它在2维 xy 平面上形成一个点一个点一个点这样。我们想要用一条直线方程式来描述这些点的分布，所以直线方程式大家知道嘛 ？y 等于 w1 x 加上 w0， 这是一个直线方程式的数学式，对吧？其中呢，你还记得吗 ？w1 叫做什么？斜率 ，w0 叫做截距，对不对？还记不记得斜率跟截距？好，那其实我要决定这个，我要如何找出一条直线方程式，相当于是我要找到最好的 w0 跟 w1， 我要找到最好的斜率跟最好的截距。我找到 w0 跟 w1 之后呢，我就决定了一条直线了，对吧？所以这个问题就转变成我要找到最好的 w。好，那现在我们在做的这一件事情又有一个特殊的一个名词，就叫做 linear regression， 线性回归。好，所以就像左边这张图啦，我现在给你一堆2维的点，好，那代表意义 x 轴呢，代表的是房屋的面积 ，y 轴代表的是房屋的售价。好，那我们大概可以想象得到嘛，你房屋面积越大，你的售价就越高嘛，所以大概是有一个线性的一个正比的关系，对吧？好，所以我们想要用一条直线方程式来描述这些点的分布。好，为大家复习一下国中数学，对吧？这一条线有多倾斜，就叫做斜率嘛，对不对？截距是什么呢？截距就是这一段嘛，
对不对？从这里0开始一直到这里，这有多高嘛？好，所以决定了斜率跟截距，你就决定好一条直线，这样。好了，那我们要找到最好的 W 跟 W1 怎么找呢？我们说过，我们希望这条线啊，我们所预估出来的值跟实际的这些圈圈、这些点的值中间的误差总和要越小越好，对不对？所以我要去 minimize 这个 loss。这个 loss 定义成什么 ？loss 定义成，假设我现在有大 N 这么多个点，也就是这里，这里有多少点？看有没有写？没写。好，反正这里有很多点，20-30个点。好，所以这里的大 N 呢，就等于30个点。那整体而言呢，对于每一个点，比如说我带入1500，我的预估值大概在这边，大概600左右。好，那我真正的1500对应到实际的值呢，可能是500多啊，中间我就形成了一个误差嘛，对吧？那我把这30个点的误差整个加起来，啊，所以数学上写成 summation j 等于1到 n， 然后呢 yj 减掉 h of xj 的平方，所以这里用的是 L2 loss， 可以吗？这个是我预估出来的 y， 这是我实际的 y， 那我实际的 y 减掉预估的 y， 这就是我的误差嘛，误差的平方加起来，这个就是我要去 minimize 的 loss， 对吧？把 h 这个是 W1 xj 加上 W0， 长这样啊，可以吧？好，那我要找到最好的那一组 W0 跟 W1， 就是我要完成这个最佳化，对吧？我要完成最佳化。那对于你仔细看一下这个其实就是一个由 W0 跟 W1 两个变数所构成的一个函式，对不对？以前高中数学老师教过你，我要找到一个函数的极值怎么做？口诀大家背过吗？对它做一次微分，令它等于0嘛？我不确定，高中有教这个吗？有，我不知道现在新的课纲有没有教。在高中的时候有没有？高3的时候有没有教微积分？可能碰一点点啦啊。如果没有，你至少你大一修过嘛。你要找到一个函数的极值，那个口诀就是对它做一次微分，令它等于0嘛，对不对？至于为什么这样子，我们也跟大家说过，请去修最佳化导论啊，那里会告诉你为什么。好，那我们现在也一样做这件事啊。我们把这个函式对它做一次微分，那因为它现在有两个变数嘛，一个是 W0， 一个是 W1， 所以呢，我分别把它对 W0 做偏微分，令它等于0，把它对 W1 做偏微分，令它等于0，这样子。然后经过一系列的推导求解，最后呢，我们直接告诉大家答案。W1 就应该设定成这个样子 ，W0 就应该设定成这个样子。那这样子找出来的 W0 跟 W1 就是最佳解，就这样。这件事情你以前应该有做过，如果你没有忘记的话，啊，你微积分你应该都做过这件事。好，也就是说呢，如果我是要做一个线性回归，事实上 W0 跟 W1 怎么求是有公式解的啊，就在这里啊，这个叫 closed form solution， 它有一个唯一解，反正你就带这个式子 W0 算出来，你要算出这条直线的斜率跟截距，就是带这个东西，你就算得出来了，就这样。好，那概念上来讲其实就是理论上呢，你要带入各种不同的 W0 跟 W1， 如果你带入不同的 W 跟 W1， 它就会造成不同的 loss。所以呢，它其实概念上像是这样，我相当于是我要决定 W 跟 W1 嘛，对不对？我如果带入不同组的 W 跟 W1， 我这里的 loss 相当于是某一种复杂的曲面这样子复杂的曲面那其中呢，我可能是W0 大概带差不多这边 ，W1 大概带差不多这边，这样对上去的这个曲面会是在最低点所以概念上我们其实就是在一个广大的 W0 跟 W1 所形成的一个空间当中，
去找到一组最好的 W0、W1， 使得它对上去的那个 loss 是最低的，这是我们在做的事情。那很幸运的，如果以这个问题来讲，我直接套这个式子，这样子的 W0 就是最好的解，这样子的 W1 就是最好的解嘛，它有 closed form solution， 这样，这是以这个例子来讲是可以啊。好，但是呢，如果以更宽广的视野来看它，在实际的工程问题当中呢，没有天底下没有那么好的事啦，是都可以让你有最好的 closed form solution 是没有的。很多时候呢，其实你是要用一些方法啊，你是找不到，你是数学你是推不出一个 closed form solution 的。好，那你相当于是在一个空间当中要去找到能够让 loss 最小的那一组解。那这可以怎么做呢？事实上，大家第二个作业你已经做了 ，Hill climbing 演算法就是在解这个问题呀。Hill climbing 演算法是什么？就是我随机的从某一组 W0 跟 W1 出发，比如说在这边啊，从这个点出发好了。那我的高度在这里嘛。那 Hill climbing 是爬山演算法，你如果反过来就变成是我要走到山谷的那个演算法。那我就是要去找，周围哪一个邻居比我来的低，我就走过去嘛。有没有？周围比我来的低，我就再走过去，走了很多次之后，我就走到最低点嘛。所以你可以用 Hill climbing， 就大家作业2，你 implement 的东西来解这个问题，这样可以吗？所以我们教大家做那个作业是有道理的，有原因的啊，有原因的。好，你可以是这么做，你也可以用什么呢？事实上啊 ，Hill climbing 呢，更抽象来讲，它其实就是依据你的这个 loss 的这个 plan 这个曲面，你的梯度来进行你的这个参数的 update。所以啊，其实你 Hill climbing 你可以把它想成说，一开始我随机从某一组 W0、W1 出发，一组 W0、W1， 我这里把它写成是一个粗体字的 W， 这是一个向量，然后呢，我可以，如果我是做 blind search 的话，反正我就找周围的邻居那高度比我低的我就走过去嘛。如果你要用稍微高档一点的方法，就是用梯度下降法。你就去看说，我在 W0 的这个方向上，我做微分，然后我去找它的梯度；我在 W1 这个方向上，我去找它的梯度，然后最后整合出我应该往，比如说我现在在山腰上，我往右边也会下坡，我往前面也会下坡，但是整个综合起来，我也许往右前方我走一步，我下坡的速度会最快，这样子这个就是 gradient。那你就可以利用你的 gradient， 你看在这边你可以看到这个数学是，我把这个 loss function 我做一次微分我找到梯度，然后呢我就往梯度让我下降那个方向，我去 update， 我本来在 WI， 我往那个方向移过去，我就得到新的 WI 这样子。那我移多远呢？移阿尔法这么远。这就是一个梯度下降法。那这个阿尔法呢，就是我们所谓的 step size， 就是我往右前方走，会让我下降的速度最快。那我可以决定我是要走一步一个单位，还是我要走10个单位，还是我走 0.5 个单位，这样，这个就是所谓的 step size。那在跑 deep learning 的时候，你要设定 learning rate， 其实也就是这个阿尔法，一样的意思。deep learning 里面也就是用这个方法来找到你的类神经网络的最佳解。跟现在差别在哪里？差别在你的类神经网络的这个 W 可能有几亿个参数，而我们现在只有 W0 跟 W1 这样。好，这是 univariate 的 linear regression。好了，那我们再仔细来看一下，如果呢我们就是算梯度嘛，来看一下数学。这是我们的 L2 loss 嘛，对不对？我对它做一次微分，可以吧？
所以2倍的括号里面的值乘上这个东西做对 wi 做一次微分，好，那把 h of x 带进去长这样，看起来有点恐怖。整理一下，如果你对 w0 做偏微分，就等于是-2乘上 y 减 h of x。对 w1 做偏微分，就等于是-2乘上 y 减掉 h of x 再乘上 x， 这样。这个就是我的梯度，这样子啊。你如果把这2个的结果带回 equation 18.4， 就是这个。好，那他就告诉我们呢，你的 w0 怎么去 update 呢？ w0 就等于是 w0 加上阿尔法乘上这一坨 ，w1 呢就等于是你怎么 update？ 你就是 w1 加上阿尔法乘上这一坨，这样子。这样，这个就是用梯度下降法。你随机从某一个 w0、w1 出发，你要如何去 update 你的 w0 跟 w1 的式子，就长这个样子。好，那这个式子其实啊，我底下用红框框框起来，是告诉大家说，你不要觉得这只是数学家的玩意儿啊，它其实是有道理的。你仔细看 ，these updates make intuitive sense， 它是有道理的。为什么有道理？如果今天 h of x 大于 y， 代表什么？括号里面的值会怎么样？变成负的。对吧？好 ，the output of the hypothesis is too large， 那就代表说，我现在预估出来，这个就是我的预估值嘛。我的预估值大过我的实际值，就是我的 hypothesis 预估出来的东西太大。如果太大，括号里面的数值就是负的。那阿尔法是 step size， 对不对 ？step size 一定是正的。所以说，阿尔法乘上这个负的值一定是负的，所以呢 ，w0 就会减掉一个值，所以也就是说，新的 w0 会比旧的 w0 来的小。有没有在听？我觉得这个是精华哦。你要如何不怕数学？你要懂这个数学在讲什么东西哦。所以你经过这一番。再讲一次，如果你预估出来的值太大，你的 w0 就会变小。那为什么它很直觉呢？你仔细看一下右边这个图，右上角这个图，它是一条直线方程式嘛。这条直线方程式就是我输入这样子的 x， 我就预估出这样子的 y 嘛。我如果输入这样的 x， 我就预估出这样子的 y 嘛，对不对？今天我如果预估出来的值太大，那我是不是倾向于把我这整根竹杠啊这一条线整个往下拉嘛？那我是不是整个高度就往下拉了？这样有没有道理？就是你前一个版本，你前一条这个直线，你预估的太高了嘛？那我就把你整条直线往下拉一点嘛，我就调整一下。往下拉一点，往下拉一点嘛，所以这是很符合我们人的直觉的哦。好，再来第2句话，如果 h of x 大于 y， 就是我预估的值如果太大了，那当 x 是正的时候，也就是说这里第一象限这里的时候，如果 x 是正的，这里是正的，括号里面是负的，阿尔法也是正的，所以呢，这个是怎么样？负的。所以就是新的 w1 会比旧的 w1 来的小，对不对 ？w1 是什么？斜率啊。所以说你本来这个直线是这样，你预估出来的东西太大了嘛，本来是这样子，预估太大，你太陡了嘛，太陡峭了，太大了，所以我只好怎么样？给你倾斜，就是给你不要那么陡峭。往下拉一点嘛，这个就是你的 w1 可能就变成是这样子啊，你新的直线可能就变成这样了，变成这样。好，你去调整你的倾斜程度嘛，所以这是很有道理的啊。那反过来讲，当然有可能啊。那你说负的部分怎么样？如果 x 是负的，也就是说如果是这个部分，
负的的话，那括号里面也是负的，那个负得正，好，所以 W1 呢就会加大，在负的地方就会加大，好，所以整体而言就是说，它会往符合你这个你脑中所想象的那个负的呀，其实正的跟负的应该要分开来讨论啦。好，它会往你直觉的那个方向来进行倾斜。今天你如果不看这些数学，我叫你去调整这些直线的斜率跟截距，你也会这样子调整，好，像这个，我如果一开始画的斜率是这样子的话，那你一定会想办法把它调的比较往这个方向一点。好，而这件事情都可以用这个数学来表达。跑到哪里去了？好，用这个数学来表达，这样可以吗？好，这个还只是用简单的 linear regression 来表达这件事。好，那刚刚讲的这个还只是，如果是带入一个 x， 但其实我们有大 N 这么多个 training data 嘛，所以其实我们不会只看一个点，我们是大 N 这么多个点会一起看所以其实我的这个 loss function 其实是我会把大 N 个这个 loss 大 N 个点的 loss 都加起来但是它的 update 的这个公式一样是长这个样子那如果你一次就看很多个点，这很多个点我们称呼它叫做一个 batch 这样子的一个 update 方法呢，就叫做 batch gradient descent。batch gradient descent，OK， 好。那你如果不是整个 training set， 假设你有 training set 有100万个点，你每次只取64个点来当成一个 batch 的话，而且是随机来取的话，这个方法就叫做 stochastic gradient descent。这个大家现在在跑 deep learning， 你在做 optimization 的时候，找参数的时候，是不是其中有一个选择就是这个 stochastic gradient descent， 就是这个意思。我们到目前为止，我们都还没有讲类神经网络但是如何去学习类神经网络里面的参数，我们已经讲完那你听懂吗？OK， 所以你说我已经讲了 deep learning 没有？我还没有讲 deep learning。但是我也已经讲了 deep learning 了某种程度是这样好，希望大家知道你自己在 train 什么东西。你现在大家这些工具太容易了嘛，对不对？反正 GitHub 的 code 拿来，然后资料扔进去 train 它一发，那你也不知道在 train 什么东西你在找参数，你到底知不知道它找参数在找什么？它意义是什么？事实上就是这个好，那再稍微复杂一点点。那如果今天我不是直线方程式，我是一个n 元一次方程式呢？我总共有 n 加1个，n 个啦这里是 n 加1个，n 加1个，我有 n 加1个随机变数，我有 n 加1个 variable，所以我可以去做一个 multivariate 的 linear regression 嘛，所以我可以发现，比如说我今天资料太复杂了。我用一个直线方程式，只有 W0 跟 W1， 无法好好解释这个资料分布，那我就增加我的这个随机变数的量嘛。那我就变成 W0 加上 W1 xj1 加上 W2 xj2 一直到 Wn xjn 这样子，可以吧？好，所以我现在的 hypothesis 呢长成这个形式我可以把它简写成像右边这个样子。那甚至呢，为了写方便我们喜欢把它写成是这个向量的表达形式你可以把这个式子这个 equation 描写成有一个向量 w 跟一个向量 xj 的内积嘛，对不对？就是 w0 w1 w2 一直到 wn 这个向量跟xj1 xj2 一直到 xjn 这个向量来做内积，你把两者内积就等于是这个嘛，对不对？这个表达式是大家大一线性代数的时候
最喜欢写的这个表达式嘛，可以吧？不要觉得很陌生哦，很陌生你就回去翻一下线性代数的书，就是都写这种东西。那这是你可以把它写成是两个向量的内积。你如果写成矩阵的表达形式的话，在线性代数里面 ，column vector 每一个向量都是一个 column matrix 所以呢，这两个的内积我就可以写成是 W transpose XA， 所以 W 是一个 column matrix， 只有一个 column vector， 你对它做一个 transpose， 再乘上 XA 是另外一个 column matrix， 对不对？两个矩阵相乘，所以这个是矩阵相乘的形式。好，但不管写成这样还是写成这样，其实都是等于这个啦，都是大家熟悉的那个国中就学过的那个内积嘛。好，假设我们今天是要做 multivariate 的 linear regression， 那一样我们的目标就是说呢，我们要找到最好的那一组 W， 从 W0、W1 一直到 Wn， 找到最好的那一组 W， 使得整体而言呢，我的 loss 是能够越小越好的。这样，好，那在这边一样同样的推导可以，刚刚是做直线方程式只有2个 W， 现在有 n 加1个 W， 我照样可以用梯度下降法来进行推导，这是一模一样的这个 update 的过程所以我们就讲嘛，这个类神经网络里面总共有几亿个这样子的 W， 但是它的整个 learning 的过程一样是用这样的梯度下降法来做好，那事实上要解这个问题呢，如果你今天一样是这个 L2 loss 的话呢，要解这个问题，其实你也 general 来讲，你可以用梯度下降法来解但是其实大家以前线性代数的时候，其实大家都老师都教过你另外一个就是有 cross form solution 的解就是这个。今天你如果有一堆的 data x 形成一个矩阵，然后你要去找到最好的 W， 好，然后呢 y 呢就是你想要达到的 output， 好，所以呢理论上你第一笔资料带进来叫做 S1 嘛，所以呢你希望 W0 加上 W1 S1 一直加到 Wn S1n 会等于是 Y1 嘛，这是不是就形成一个方程式？然后你第二笔资料带进来叫做 X2， 好，那你希望什么 ？W0 加上 W1 X2 一直加到 Wn X2n 会等于什么 ？Y2。那你总共有 n 笔资料，是不是就会形成 n 条方程式？我集结起来，不就变成一个线性系统吗？还记得大一线性代数的时候，我们最喜欢，不是最喜欢，我们整个线性代数都在解线性系统嘛，就是 ax 等于 b 嘛。我们可以把刚刚讲的这个线性系统写成 ax 等于 b 嘛，对不对？那我们要找到一组最好的解，来让我尽可能把解带进去之后，我最有可能是最接近等号右边的那个向量嘛。如果你不知道我在讲什么，就是你要回去翻线性代数啦。或者说最近有人要考研究所的这个你要读。那以前大家都告诉你嘛，老师都告诉你这个其实就是在找什么 least square solution 嘛，最小平方解然后呢以前在线性代数我们在解的是 ax 等于 b， 好，那什么样子的 x 是这个 ax 等于 b 的一个 least square solution 呢？那这个 x 就等于是 a transpose a 的 inverse 乘上 a transpose b 嘛，都已经变成口诀了。那现在一模一样的事情呢，现在就是 w x x w 等于 y 的一个问题。好 ，x w 等于 y， 相当于是我们在线性代数里面解 ax 等于 b 的那个问题。所以最好的 w 就等于什么呢 ？x transpose x 的 inverse 乘上 x transpose y。好，只要你是电机资工的同学，你一定学过这个。你大一就学过了，线性代数你就学过了。好，
好，所以没什么了不起，这你以前你就学过了。好，好，那这是 multivariate 的状况嘛？哈，那我们之前也再次提醒大家，multivariate 呢总是比刚刚的这个 univariate 就是直线方程式来的复杂嘛。好，那再次提醒大家，我们不喜欢太复杂的解答。好，那所以说呢，如果你今天你是用很多个 variant 很多的 variable 的话呢，我们希望能够把它的这个 complexity 也考虑进去。好，所以你用的参数量越多，那我就要给你惩罚一下，这样子。好，所以会把这个 complexity 呢，也加入到这个 empirical loss 里面去，形成这个 cost。好，所以我们是希望能够 minimize 这个 cost 的。好，那以这个 multivariate linear regression 来讲，我的这个 complexity 怎么定义呢？你可以把它定义成，比如说这些 w 的取绝对值之后 q 次方加起来，啊，那 q 可以等于1，q 如果等于1，那它就叫做 L1 regularization，q 如果等于2，就叫 L2 的 regularization。但整体而言，意思都是说，你用很多 w 这样的参数，我要给你惩罚一下，啊，我要给你惩罚一下，我不希望你用太多的 w。那其中呢，当你用到 L1 的 regularization 的时候呢，它其实隐含着一种意义，就是说你就算用这么多 W， 我希望你很多的 W 呢，可以是0就等于0，这样。我希望你找到这些 W 是很 sparse 的，很稀疏的，只有某些 W 有值啊，所以这一类的模型啊，就是所谓的 sparse model， 就是我希望它的参数是比较 sparse 的。比较稀疏的，只有在稀疏的少量的 W 上面会有值，这样。好，所以在过去十几年前啊，也有很大的有一块研究，就叫做 sparse representation， 好，这是所谓的 sparse 的这个定义啊。好，那所以呢，这个是 multivariate 部分。好，我们敲钟了，我们看一下 Slido 上面有没有什么问题？没有问题啊。OK， 现场有没有什么问题？没什么问题，我们就再休息一下再回来啊。线上有多少人？刚刚开始是50几，就大概50几。OK， 好。
好，来，我们要回来上课喽。好，来开始哈。来，我们刚刚前面讲了，就是说我们能够找到，不管是这个univariate 的 linear regression， 或者是 multivariate 的这个 regression， 好，我们都可以找到，比如说一个直线或者一条曲线来描述资料的分布。好，那找到这些东西之后，我们知道资料的分布，一来我们可以拿来做预测，比如说未来我们给定某一个 input 之后，它对应的 output 是怎么样。另外一种可能性是，我们其实可以拿这样子的东西来做分类。好，所以比如说举例，像这个，这个呢是x1 跟 x2 呢分别是两种跟地震有关的参数。OK， 好，一个叫什么 body wave magnitude， 一个叫做 surface wave magnitude。OK， 但是它们都是地震我们所截取到的这个一些参数这样。那但是呢，这些黑色的点呢是核子试爆所产生的地震所得到的这个震度的特性，白色的点呢是真正的地震的特性。好，所以说呢，可能在以前这个冷战时代啊，我怎么知道美国怎么知道这个苏联在做核子试爆呢？不管核子试爆或真正的地震啊，都会震嘛。那它可能就是利用一些不同的特性来去判别它是核子试爆还是真正的地震。好，那所以呢，我就有这些资料的分布。那我现在的目标是说，我有没有办法找到一个，以这个例子来讲，就是我找到一条直线，它能够区分黑点跟白点这样子。OK， 好，那这也是一种 regression 问题嘛？我要找到一条最好的直线，能够区分黑点跟白点。好，那如果我们找到之后呢？我们就可以把这一条直线呢，当成是一个 decision boundary 一个做决策的这个边界线这样子。好，那它又可以称呼是一个所谓的 linear separator。如果今天你这个平面上的这些黑点白点的分布，真的可以有一条直线来区分成两块的话呢，我们就说这些资料是 linearly separable， 可以被线性区分的这样子。好，那假设这条直线长这样叫做 x 数等于 1.7 x1 减 4.9 或者说改写成这样，这个是一条直线方程式这样。好，那我们呢可以说，我们就当我们接收到一笔新的震度的这个资讯的时候，我有了 x1 跟 x2 之后，我就把它带到这个式子里面去。带进去之后呢，如果它的数值大于0，那我们就说它是一个核子试爆，是不是 ？The explosion, which we want to classify with value 1, are to the right of this line, with higher value of x1 and lower value of x2, so they are points for which 符合这个条件 ，while earthquake have 这个条件。也就是说，这条线的右边，这些都是属于核子试爆；在这条线的左边左上方，都是属于真正的地震。那所以说呢，这条直线方程式，我们只要把新的一笔资料带进去，去算一下，带入对应的 S1 跟 S2， 去算一下这里等号左边的值是大于0还是小于0。如果大于0，我就判别说这是一个核子试爆；如果小于0，我就判别说它是一个地震，这样子。你可以这么去使用这个 linear regression 的结果。好，那你也可以把这个问题改写一下，变成这样h of x 等于1，也就是说你判别它是一个核子试爆。是这么说吗？不是，应该是说如果 wx 大于等于0，如果 ws 大于等于0，
也就是说，这个 Wx 是什么呢？这个就是一个直线方程式嘛。你把 W 这个向量，目前的 W 向量就是-4.9、1.7跟-1，你把这个向量去跟 x 这个向量 ，s 这个向量就是1x1 跟 x2 这两个做内积，其实就是等于等号左边的这个 equation。好，如果说呢，你这两个 W 的向量跟 s 的向量做完内积之后呢，大于等于0，也就是这个情况，那我就说它是核子试爆。核子试爆用1来表示。那不然的话呢，这个 h of x 呢就等于0，代表说它是一个一般地震这样。好，所以你可以把一个线性方程式当成是一个 decision boundary，那它实际在进行判断分类的时候呢，其实就是根据这个式子来进行这样。好，那你也可以再改写一下啦，你干脆把这个 h of x 呢，把它想象成是一个 threshold function 的 output。那这个 threshold function 呢，其实吃的 input 就是 w 跟 s 的内积，其实就是把这个式子改写一下。我把这个呢重新改写一下，变成是一个 threshold function 的样子。所以你看这个 threshold function 就等于什么呢？ threshold function 等于1，如果这个 z 大于等于0，其实这个 z 就是这个嘛，就 w 跟 s 的内积嘛。如果 w 跟 s 的内积大于等于0，那这个 threshold function 就 output 1，当然这里 h of x 就等于1。如果这个 threshold function 的值等于0，如果说 z 小于0，那它就 output 0，那当然我的 h of x 也是等于0，这样。这只是在做数学的改写了哈。好，那刚刚我们前面已经知道了吧？我们现在呢 there is a simple weight update rule that converts to a solution, provide the data that are linearly separable。如果这些资料是可以被线性区分的话，其实我的 W 的 update 其实就是这个样子嘛，就是这个样子嘛。那这个形式跟我们刚刚前面讲的是一样的跟我们讲的是一样的，所以这些你可以借由梯度下降法的方法来找到最好的 W， 这样子。好，那因为我们现在考虑的是一个分成0或分成1的二分类的问题，他说呢，这些update 的这个 behavior 这个式子我把它 copy 一份写在底下。他说这个式子的 update 呢是很符合我们人的直观意义的。比如说什么时候我的 output 不会，如果我的 output 是正确的output 是正确的，那就代表说我的分类结果就真的等于是该1就是1，该0就是0的话呢，那我的这个括号里面的值就会等于0。所以说呢，我的 W 就不用 update， 合理好，那再来，如果今天 y 等于1，也就是说它是核子试爆，可是呢，我在进行分类之后呢，我却误以为它是一般地震。现在呢，我们的 h of x 现在变成，因为我们的 h of x 是一个不是1就是0，我已经把原本是在上一堂课那一段的 h of x 是一条直线方程式，现在的这个 h of x 呢，是我们已经利用这条直线方程式来做分类的，来做分类的。所以现在的 h of x 其实是经过一个转折，把它转化成是一个 threshold function 的。好，所以呢，如果它明明是核子试爆，你却误以为它是地震的话，那就变成括号里面的值呢，就等于1，对不对？就等于1。那这个 xi 呢，也是一个实际的数值嘛。如果 xi 是正的，那么 wi 的数字就会增加；如果 xi 是负的，那 wi 的数值呢就会减少。好，那他说 this makes sense because we want to make 这个 prediction 的结果呢大一点，因为你这个为什么threshold你这里 output 出0？为什么它 output 成0？就是因为你看，如果你这里的 z 的值小于0的话，那它就 output 0嘛。那也就是说，你带进去的时候，
你这个值太小了嘛，太小了，那我就想办法让你的这个h of x 的值尽可能往1靠拢嘛。好，所以说呢，有这样的一个变化，会让它往 h of x 尽可能 output 出1的那个方向来走。好，简单来讲，这个其实可以请大家自己回去仔细的 trace。如果我真正的结果是核子试爆，也就是说 y 等于1的话，而我预估出来的结果是0，我误以为它是一般地震的话，那我就尽可能的要把我的这个 h of x 的 output 的结果要尽可能往1那边走嘛。反之，这第3句话就是反过来这样。好，那这张图呢，表达的是说我这个 weight 的 update 其实是你可能要 update 很多次的所以最左边这张图表达的是说呢，你 update 你这个 weight 多少次从0到700次，然后呢 y 轴代表的是你把这些地震的这些参数的点你分正确的几率比例有多高比例有多高？所以呢，你在一开始随便乱给这个 W 的时候呢，你这个分类的结果可能不太好。随着你的 W 一直在 update， 所以有感觉起来了好像有一个趋势是，好像我的准确的比例会有一点慢慢的提升，但是它这个落差上下跳动还是很大感觉不是很好OK， 好，那这个还是刚刚的18.15的这个例子18.15a 是指如果我的资料分布是这样子的话，好，那如果今天你的资料分布是这样子，因为天底下没有那么刚好，就是说刚好你的参数黑点跟白点就刚好有一条直线可以完美的去分隔嘛。有的时候我会有一些仪器的感测的错误所以明明它是这个核子试爆的，可是它却跑到这里来啦，或者说它是一般地震的，你却跑到这里来啦，总是会有这种情况发生嘛，所以它就不是 linearly separable。OK， 好，所以说呢，中间这张图是指说，我如果按照刚刚这样子的一个 update 的形式，但是呢，我现在的 input 资料比较 noisy 的话，好，那我 update 的情况是长这样。那这里要特别注意的是，你看这里的 x 轴的数量跟这里不一样。刚刚这里是0到700嘛，现在是0到个十百千万10万，0到10万，等于说它 update 10万次好，你可以发现呢，它还是整体而言还是有很多上下跳动严重的地方，这样。好，那接下来他就要讲了，刚刚我们这个threshold function呢，就是如果你把 S1 跟 S0 跟 S1 带进去，带到那个式子里面，如果大于等于0，那它就属于某一类，小于0就等于另外一类嘛。那万一今天这个 S0 跟 S1 带进去，我的数值是 0.00001， 就是比0稍微大一点点，我就把它视为是某一类。要是它是负 0.0001， 你就会把它判别成是另外一类。也就是说，你的这个门槛是非常武断的一个门槛。你明明只比这个门槛多一点点，就是属于核子试爆；你比这个门槛少一点点，你就说它是一个一般地震。你这样的一个判别，数学上虽然成立，但是你会不会太武断了呢？好，所以他这里就讲说，我如果不是在做一个我如果不要那么 hard decision， 不要那么硬，不要那么的数学上的这个这么的大于一点点或小于一点点，你不要用 hard threshold， 好，你可不可以 soften 这个 threshold？ 你去用一个 soft threshold。OK， 也许你比0只是大一点点，你还是有一点机会会把它判别成它是属于一般地震。反过来讲，你只是比0小一点点，你是不是还有一些几率
是可以把它判别成它是核子施暴这样。好，那在这里呢，我们就要介绍一个 function 叫做 logistic function， 长这样。logistic function input z 的话呢，它的 output 的值就等于是1加上 exponential 负 z 分之一。好，来看一下它的形状长得像中间这张图的样子。也就是说，假设你今天你心目中的 threshold 是0好了，本来呢，刚刚在前面的这种 hard threshold 的版本，就是说你只要比0稍微大一点点，我就 output 1。你的 input 如果比0小一点点，我就 output 0。那造成的就是比较武断的这种分类结果嘛，那就会怎么样？就会让我们整个 update 的过程就是比较上下跳动、崎岖不平，感觉效能不是很稳定。这样好，那现在呢，我们 introduce 一个新的 threshold function， 长这样。这个 threshold function 这里的 A 跟 B 这两张图对应的是哪一个数学式？对应的是这个数学式哦，第58页的这个 threshold function 的这个数学式。如果我们今天不要那么武断的 z 大于等于0就等于，然后 output 1 z 小于0就 output 1叫 output 0的话，那我代入这个行不行？那这个的情况是长这样，你会发现它中心点依旧是大一点点，我会 output 出 0.5 多 0.6 0.7 0.8， 然后慢慢过渡到1。好，我如果比0小一点点，我就 output 出 0.49 0.48， 慢慢再过渡到0，所以它就不是非黑即白，不是非0就是1，它是一个这样的一个 logistic function 这样。OK， 好，那以这个例子来讲，我们现在呢，如果我们把我们的 threshold function 设计成是 logistic function 的话，那我们现在要判别这个振波。好，我现在的振波，我收到一笔新的资料了，我有一笔新的 S0 跟 S1， 我就把它带到那个 linear equation 那个式子里面去。哪个式子？就是这个式子嘛，我就把它带到这个式子里面去，我是不是就会算出一个值？我再把这个值呢放到这个1加上 exponential 负的这个多少指数这里去，所以这个指数的部分就是我带入这个 linear equation 之后算出来那个值。好，那这个经过这一番计算呢，也就是说我的 threshold function 变成是比较缓和的一个阶梯这样子。好，那如果改成是这个比较缓和的阶梯之后呢，我的 learning 的过程我的 update 的过程就会长得像这个样子。不对，等一下我看一下 18.17c 这个是这 18.17c 呢，只是在讲说我的 threshold function 我带入不同的 S1 跟 S2 之后呢，我的整个0或1的这个变动变成是一个这样的一个稍微缓和一点的阶梯的。好 ，OK， 那这种如果你的 threshold function 变成是这样子的话，以及你要找到你的这条最好的 decision boundary 是这样子做的话呢，这样子的 regression 的方式呢，就叫做 logistic regression 这样子。好，那我看一下我刚刚是漏讲了什么 ？OK， 对，我刚刚漏讲了，就是说刚刚 A 跟 B 指的是我在利用这种方法 update 的时候，好，那它其实是上下跳。我如果这个上下跳动我的 learning rate， 因为我如果一直都是维持同样 alpha 这个 learning rate 的话呢，我就是会有这样上下跳动。但就如同是我们之前的作业我们之前教过的这个simulated annealing 模拟退活法，当你 update 到够多次之后呢，你就应该越倾向于相信现有的 W 是不错的 W， 所以你每次在 update 就 update 的少一点这样子。好，如果你有考虑到这一点，你的 learning rate 有随着时间
慢慢变小的话，其实会让你的 learning 变得比较稳定啊，就长得像 C 这一张图的样子啦。好，这个是我刚刚忘记讲的，漏讲补回来。好，这个跟 threshold function 倒是没有直接关系。好，那所以这个是 threshold function， 我们现在改成是一个比较缓的一个阶梯这样子。那改成这个缓的阶梯，数学上有什么用呢？这有什么用呢？为什么它可能会比较好？好，我们很快的来看一下。首先，我们在进行 update 的时候呢，我们在做这个 logistic regression 的时候，一样我们算一下梯度嘛。好，这我们很快看过去，一样这是 L2 loss， 算一下梯度，对吧？好，那其中呢，这个我针对 y 减掉 h of x 这个东西，把它对 wi 做一次偏微分。好，那但是你知道这个h of x 现在是设计成这个样子，好，所以它其实是一个复合函数。好，所以呢，你假设这个括号里面的值叫做 g 的话，那其实这个东西呢，复合函数，这是以前学过的 partial of g of f of x， 就是对上 x 做偏微分，好，这是一个复合函数。那它相当于是你要把括号里面的值对 x 做偏微分，再乘上你这整个复合函数的一次微分。好，这是微积分啦。好，总而言之呢，你把这个东西复合函数，你会有整个 g 的一次微分，再乘上括号里面的数值对 wi 做偏微分。好，那整个这个对 wi 做偏微分就剩下 x， 所以总而言之呢，整个梯度就长这个样子。好，那我们为什么喜欢用这个 logistic function 呢？因为 logistic function 有一个好处，这个这种 g of z， 如果它是一个 logistic function 的话 ，g of z 的一次微分等于是 g of z 乘上1减到 gz， 这是它的一个数学上的优势。所以把这个东西呢带到刚刚的式子里面去，我整个 w 的 update 就变成是这个样子。好，我没有打算仔细慢慢讲了哈，所以我很快的讲过去。好，就是说我经过这个部分这个部分你可以用这个特性把它带过去，所以我整个 w 的 update 的公式就长这样。好，讲半天主要是要跟大家讲什么？如果今天我变成是这样子的方法来 update 我的 w 的话，你可以看到说我的 update 的过程这里的 x 轴一样是我的 update 的次数，我的 y 轴就是我去做这个分类的时候的准确度、准确的比例。你会发现呢，感觉很稳定哦，比起刚刚稳定太多了，有没有？它的这个上下跳动变得小很多，所以不管你是有 noisy 的 data 还是没有 noisy 的 data， 你可以发现它效能非常的稳定。你看一下这张图，跟刚刚的这张图，你就会发现稳定非常多啊。好 ，Figure 18.16， 你的 weight 的 update 方式是这种方式，传统的方式。但是呢，你如果是 logistic regression， 你的 weight 的 update 方式是这个方式，那你看它这里的 update 的效能就会稳定很多。好，所以这里就是跟大家讲，它有这样的一个好的特性。好，再复习一次 ，logistic regression 的重点在于什么？在于说你的 threshold function 你就不要用那种 hard decision， 你不要用 hard threshold， 你用这种 soft threshold， 光这样的一个变动就导致于你在进行 update 的过程，你整个效能会稳定许多，然后一路是往好的方向这样走上去。OK， 好，这是 logistic regression。好，讲到这边是一大段落。好，讲到这边有没有什么问题？
啊，我们第14章呢，其实讲到这边大概也才讲了一半而已啊，讲的有点慢了。好，但是我觉得这些是重要的啦啊。好，如果没有问题的话呢，我们接下来讲第二大段落。我们前面讲的这些什么 linear regression 啊 ，multivariate 的这个 regression 啊，这些模型呢，都是所谓的参数式的模型。好，什么参数？就是因为为什么叫参数式模型？因为我们是如何去描述这个资料的分布的呢？啊，我们是借由找到一条直线方程式、曲线方程式，或者是高维的这个 polynomial， 对不对？那这高维的 polynomial 如何决定呢？其实就是我们需要那些 W0、W1、W2、W3 那些参数嘛，对不对？好，所以这些模型叫做参数 parametric model， 参数式的模型，包含大家在 run 的 deep learning model、neural network 也都是参数式模型。OK， 好，对比于参数式模型，另外有一大类的模型叫做非参数式的模型。啊，对于参数式模型来讲，就是说，当我找到那些参数之后，当我找到那条直线方程式的斜率跟截距之后呢，我接下来我就可以把资料都丢掉了，因为我接下来如何去进行分类或者进行资料的预估，我就完全靠这条直线方程式了，或这条曲线方程式。好，那非参数式模型呢，就是它没有参数，所以说呢，它是利用我现在手边有的这些 training data 来帮助我们进行 regression 或者是 classification， 啊，这叫非参数式的模型。好，举一个最简单、最有用、最常用的一个非参数式模型，叫做 nearest neighbor。啊，这个超简单的啊。假设今天有一笔资料 XQ 进来了，你要对它进行分类，你怎么知道它应该分成哪一类呢？属于黑的这一类还是白的这一类呢？啊，最简单的方法就是你去看一下这个 SQ 在向量空间当中的邻居们，你去找到跟它最相近的那 K 个邻居，然后呢，就看看 K 个邻居里面呢，黑的多还是白的多？如果黑的多，那我就说我这笔 SQ 就是黑的啊，不然它就是白的。所以你有没有发现？你看这么简单的概念，你有没有发现这样子的分类方式有没有用到什么数学啊？没有啊，对不对？还在什么梯度下降法呢？对不对？还在那边推什么一次微分呢？都没有。我就是用我现有的资料，我就靠邻居、靠朋友，这叫非参数式模型。好，那 K nearest neighbor K 个最接近的邻居，我利用 K 个最接近的邻居来帮助我看我是要分成哪一类。那我也可以做 regression 啊。假设我今天是要判别我的 SQ， 我对应出去对应的 Y 这个实数是多少？比如说，假设今天在座的各位啊，假设大家的这个身高，好，比如说某一个同学，你进来了，然后呢，我要预测你的身高。好，那我的做法是怎么样呢？我就去看你坐在你周围隔壁的这些同学们的身高，好，然后我就把你周围同学们的身高平均起来，就来预测出你的身高是多少，这样子啊，这就是一种 regression 嘛 ，K nearest neighbor 的 regression 这样子。好，当你用在分类的时候呢，你要找 K 个邻居，你这个 K 要设多少呢？一般来讲，我们习惯上取奇数个啦，啊，要不然如果偶数个，要是你6个邻居有3个黑的，3个白的，那你到底是黑的还是白的，对不对？所以通常我们取奇数个这样子啊。那 regression 的话，我们刚刚已经讲过了啊，所以这里举一个例子啦，一样是刚刚的这个什么核子试爆跟一般地震的例子啊。如果我们要去分黑或白的话，好，现在啊，我们已经有的训练资料就是说，哦，这些点是白的啊，那这里这些点是黑的，这样子。好，如果说呢，有一笔新的资料进来，比如说
在我现在红点的这个位置，我如果只去找一个最近的邻居，比如说这个点，我去找一个最近的邻居，会是谁呢？会是这个人嘛？啊，他是黑的嘛，所以我就把这个点呢也判别它是黑的，这样。好，那我如果是在这个地方呢，我最近的一个邻居是谁？是这个白的嘛，所以我就把这个点这个位置呢也判别成是白的。如果我在这里呢，我在这里，我的最近的邻居是谁？是这个白的嘛，所以我就把它也辨识成是白的。所以啦，在这里你可以发现有一块是阴影的区域，有没有？所谓的阴影的这些阴影的区域呢，就是你只要有任何一个测试的点，你的位置是在这阴影区域里面的，你都会判别成是黑的，因为距离他最近的那个朋友是黑的，这样。好，那你会发现，哎，这样子好像，这里好像判别错了嘛，因为感觉我会觉得，好像这一条虚线的右下角都应该是黑的啊。那尤其像这边，好像这边某种原因，像这个点最近的点可能是这个点，所以我就把这个也判别成白的。哎，所以这样子好像不太好，好，有点 overfitting 哦。好，那所以你可以怎么样？你 K 可以设大一点嘛，你不要只找一个最近的邻居嘛，你就找3个最近的邻居啊，那你可能就会啊，这里是5个最近的邻居啊，所以整体而言呢，任何比如说这个位置跟他最近的5个邻居是黑的，整体而言经过投票是黑的啊，这个点跟他最近的5个邻居啊，可能经过就是这一圈经过投票呢，它也应该是黑的，这样，那这样子呢，可能就可以稍微解决 overfitting 的问题啊，但是呢，有可能引发另外一个反过来的是 underfitting 的问题，因为感觉这一大块都会误以为是白的这样。好，所以呢，即使是 non-parametric 的 model 也是会有 overfitting 跟 underfitting 的问题啊。好，那所以这个就是 nearest neighbor， 它是一个最简单的一个做法。那除了你的 K 要设定成多少有不同选择之外，还有一个可以注意的啊，就是说怎么样叫做最近。那你显然就是要去算，我这一个向量跟那个向量的距离嘛。那距离有很多种算法，好，比如说有一个最常见的一系列的一种算法叫做 Minkowski distance， 那其实就是向量里面对应的维度相减，取绝对值之后，取 p 次方加起来开 p 方根，只要是写成这种形式的都叫做 Minkowski distance。好。那你可以发现呢，其实当你 p 如果带2的时候，你 p 如果带2，这个式子其实就是你熟悉的欧式距离，也就是 L2 distance 的意思啦。所以欧式距离 Euclidean distance 或者是 L2 distance， 其实就是属于Minkowski distance 的一种。当 p 等于2的时候 ，p 如果等于1，它又有另外一个名字叫做 Manhattan distance。好。所以 Manhattan distance、Euclidean distance 全部都属于是 Minkowski form 的这种形式啊。那你可以决定在你的问题里面，你可以决定说你的 distance 要怎么算。这样，如果你是 Boolean attribute 你的这个向量里面的值不是0就是1，是 binary 的。好，那你这算 distance 很常用的一种做法就是 Hamming distance 嘛。对不对？2个 binary vector 去算 exclusive OR， 对不对 ？exclusive OR， 然后去算说1的数量有几个，这个就是 Hamming distance 嘛。那它常常用来做快速的运算因为 Hamming distance 很容易算也可以用硬题用逻辑闸来算OK， 好，这是另外一个就是 distance 怎么算也是一个可以注意的一个点。还有一个可以注意的点不只是在做 nearest neighbor 还有一个注意的点这个蛮容易犯的就是说偶尔你在这个比如说你是一个10维的向量那你不同维度的数值代表不同的意义，请记得你不同维度你要做适当的
normalization。比如说，假设我今天要比对 A 这个人跟 B 这个人的属性有没有很相似？好，那我如果描述一个人的属性呢？好，包含他的身高、体重，他的近视度数，他的头发有几根 ，for example， 比如说像这样。好，那你看哦，身高通常都是在100多公分，体重都是几十公斤，好，然后它的数量级就是几十，啊，眼镜度，近视度数可能有到几百度的，有可能有到几百，它的变动有到几百，头发有几根，可能有到几万。所以说呢，你如果假设某一个 A 这个人，啊，他就是170公分，60公斤，然后呢近视度数600度，然后呢头发1万根，所以它就形成一个170、60什么多少，然后6万的一个向量。你如果直接把这个向量就跟另外一个向量来进行演算，那完了，因为你整个数值都会被6万的那个维度 dominate， 会被它主宰。因为它数量级，它的数字比较大，它的比如说一个人头发6万根，另外一个人头发5万5千根，那你一差就差个5000啊，你随便再取个平方加起来，就全部都听头发的就算了嘛。好，所以请记得这件事，要做 normalization。怎么 normalize？ 身高的那个维度就身高那个维度要 normalize， 最好把它 normalize 0到1之间。中国要到0到1之间。一般来讲，最常用的 normalize 就是实际的数值减掉那个维度的平均，再除上那个维度的标准差。好，比如说身高，比如说全班现在这么多人的身高，算出平均身高，以及算出身高的标准差。然后呢，每一个人的身高都去减掉平均身高，再除上标准差。那你的身高的部分呢？这个维度就会变成是一定的数值范围内。头发也是有的5万根，有的6万根，有的7万根，有的多少根，对不对？好，那取一个平均，然后大家都去做一个 normalize。好，所以这整个 normalize 的结果，它的意义都是代表说我的这个实际的数值，我这个数值呢是标准差的多少倍这样子啊。好，那要记得这个很容易犯错哦。有的时候呢，你的程式没有 bug， 但是你的资料，你在处理资料的时候有 bug 啊。那你就说，老师这个效果不好啊，效果不好，那是你自己资料没有整理好啊。好，不是方法不对啊。好，那另外还有一种呢，在计算这个 distance 的时候啊，你可能可以给一些 weighting 啊，你可以考虑到资料之间的共变异性 covariance。来不同维度之间的 covariance 来去考虑变成一个 weighting 那这种方法呢叫做 Mahalanobis distance 马氏距离那不过我们这里就不细讲了啦这个大家有兴趣可以自己去查总而言之，它其实就是不同维度之间的误差呢会再乘上一个 weighting 那这个 weighting 呢是会跟维度之间的共变异性程度有关的。比如说，通常身高越高的人，体重越重，他们有共同的变异程度。但身高越高的人，并不代表他头发就会越多。所以身高这个维度跟头发数量可能就没有很高的共变异性，这样子所以这些呢都是可以思考的点。这样好，那虽然我们尽可能的精简，讲的再快一点但是呢，我们今天还是没有办法把这一章讲完后面还是有蛮多的内容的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最后几分钟，然后 slide 上面已经没有人有问题了，不出作业就不会。好，我们先讲一下第2个通关密语好了啦，好不好？1023，然后呢，我们就请这个同学们，线上的同学，你可以上去填表单抽奖。好，那我们同时呢，我们现场请助教发号码牌，那我来抽，这样
好，我们现在先发号码牌，然后线上的同学你可以扫 QR code 上去填表单。好，一人拿一个号码哦，好，好，那个线上的同学，我会先把画面切掉一下，因为我现在要来抽现场同学的。好，我们刚刚发到几号啊？17。对，1到17。抽出6个号码。好了哈，好。3、6、10、12、14、17。好，3、6、10、12、14、17。所以这几位同学呢，等一下到那个助教这边登记你们的讯息，好。然后现场的同学我们就下课。那线上的同学，我再把 QR code 再秀一次，请线上同学可以上去填写表单。那我们会从里面抽出线上的同学抽出5位，好。那中奖的我们会再通知你。好，那我们今天上课就到这边。对，然后那个号码牌